喉咙痛、咳嗽，怎么吃能加快恢复？重点抓住3类关键饮食，优先选择温凉的流食或软食，比如白粥、蒸蛋，减少吞咽摩擦，少吃烫嘴的火锅或油炸食品。然后是润喉食物，分泌水对干咳有效，梨和银耳汤能直接滋润喉咙黏膜。别忘了每天喝够温水，加点柠檬片，还能缓解嘴巴没味。除了吃的，用温盐水漱口能杀菌消肿，家里放个加湿器，避免喉咙干痒。如果症状持续加重，比如咳出黄绿痰、高烧不退，一定要及时就医。日常预防记住3件事：盐水漱口，脖子饱满，少去人群扎堆的地方。更多健康问题，来百度搜我。